多吧？300多块钱。拼多多，拼多多的质量很难。这前面这吸铁石吧？里面有一个线掉了。你看到线雕？但是那个线不知道管不管。是不是有硬的？可能多少有点硬吧。关键你看它真的有线端的话，那就反正就这个问题。那是这个。啊，这个刹车断了，我先拔了。哎，这个线换了，它影响应该不大。应该不大，我也看它不是很死，要死的话，哎呀，有可能。这个大问题应该没有，是吧？不可能电机就坏了，是吧？刹车的问题。刹车断了，都刹死了。先排除一下。这叫刹车线。对，时间长了，它拉断了。就这根线。拼多多买的质量都不好。哪？淘宝上面。拼多多大东西肯定不能买了，小东西还行。小的可以。小东西，因为小东西不值钱嘛，它不会，它不，这个怎么不是大东西？这也算大，这个算大件了。有的上次我有个客户，他买了个洗衣机，他买回来就漏水，它上面捅了打烂了，或者怎么回事？那肯定是路上搞的。那我就不知道了。反正这个情况他一直没得到解决。还没得到解决。对。那就不对呀，那个。那没办法，所以说嘛，大东西尽量从天猫和京东上面的商家，他稍微有保证一点。那个你买的那个拼多多，谁敢？肯定是便宜，肯定质量不怎么。对。我不该买这种车，该买那个人自动的，买这个没。你买了，你不能不用啊，是吧？是的。啊，接着现在那个洗衣机就修好了。它那个洗衣机呢，就是这个刹车线啊断了，它那个刹车线呢太细了，所以呢，它是在拼多多上面买的，所以说网购的洗衣机质量都是非常差的。如果家里有那个半自动洗衣机的话，如果突然发现这个甩筒不转的情况下，我们可以检查这个刹车线。如果它断的话，我们临时应急的话，可以用铁丝啊或者稍微硬一点的把底下那个给它带起来就可以了。好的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再见。